春阳普照大地，洒落一地的银白，微风徐徐拂过树梢，带来盎然生机。越过幽闭小径后，放眼望去便是静谧又安详的梅山护生园。位于嘉义县民风朴实的梅山乡，隶属于海涛法师慈悲置业中华护生协会，占地面积约十甲的土地上，林木葱郁，层层环绕宽广的园区里，滋养着许多物命。为了照料及管理上的方便，园内的狗儿被安置于三个不同的区域内，无论是哪种体型的犬类，一见到人就快乐地摇尾示好。当欲往围栏接近，狗儿们就愈加热情，此起彼落的叫声好比狗儿们的欢迎问候声，从四面八方传来。向前触摸狗儿与之同乐，每只狗儿欣喜若狂的模样，无不烙印在脑海里，令人难以忘怀。原来快乐不只是讲求身体上的满足，心灵上的富足也很重要的，对狗儿们而言更是如此。珍惜这难得的喜悦，愿此回忆长存彼此心间。梅山护生园中不同种类的牛群们则集体生活在同一个空间里，像是黄牛、耕牛、水牛、乳牛等，到了园内唯一的牛区里，有的牛儿张口大啖牧草、玉米、谷物等素食饲料，有的嘴里纺出食物，有的做谋谋生。被牛儿舔舐手部的同时，与之四目相交，仿佛在诉说着他们的愉悦，欢迎着我们的到来。为了提供动物们安稳的生活环境，并维持园区的运作，除了感谢海涛法师慈悲的大爱外，也要感谢工作人员们，秉持着佛陀的教法，用爱心来灌溉这片大家园。为了让此殊胜的慈悲善行生生不息，所有的动物们皆能于此安享晚年，并且永续经营梅山护生园这片动物们的清净乐土。实践佛陀爱护一切生命的慈悲本怀，并成就救护生命的伟大功德。护持账号：42138483，42138483，户名：中华护生协会。阿弥陀佛。那今天我们要请湛严法师呢来介绍金刚杵。我们看到后面坛城有好多的金刚杵，可以为我们介绍一下吗？那我知道金刚杵呢，它又叫做嘎达。那现在可以请师父来为我们介绍吗？好，我身后的后面有很多的这些金刚杵。那金刚杵代表本尊啊，因为我们去跟上师求法，求法回来一定要修啊，如果没有修，就是对上师不恭敬哦，要用法来供养上师。所以我后面这边啊，最高的这一只，好，我们看到的这一只，这是十一面观音的金刚杵啊，上面是阿弥陀佛，代表阿弥陀佛啊。一般材质是这种是铜的，铜的，还有一点铜锈了。好，
那师父现在为我们介绍金刚杵的材质。好，一般像这一支啊，这支金刚杵是慧基金刚啊，上面是释迦牟尼佛，那、这是属于鎏金的，鎏金的一般都是铜的，那鎏金的比较特殊哈、这是属于慧基金刚杵。所以在看到上面的佛像就可以分出来了。是。好。还有就是马头妙王陀，是供的修马头妙王，所以马头妙王也代表观心菩萨啊，因为观心菩萨要降伏这个魔的时候，是一只白马，从他从他心身里跑进去之后，跟他合而为一之后，这只马变成白马从他的头上冒出来，所以这个代表这一个金刚被他降伏了，这魔被他降伏变成金刚护法。然后呢，这只马因为它的业障太重，所以这马变成青色的。一般这马都会代表青色的，青色的马。那就是一种金刚杵。所以它这个材质是铜的，铜的，然后它的铜身，然后它是下面是铁的，铁的。金刚杵好像下面都是尖尖的哈、对，就是代表金刚杵就是金刚不坏嘛，吹破一切磨难，所以金刚就是可以吹破所有的障碍，就用尖尖的来去吹破意思哈。这一支是铜的，这叫普巴金刚杵。普巴金刚杵，这是说要修法去供养。普巴金刚杵是不是一般我们比较常看到？对，一般常听到是普巴金刚比较多。还有我们唐密的唐密的杵，杵跟铃，一般刚才讲杵里面有分一孤杵，是，这是三孤杵，然后这是五孤杵。还有灵跟灵配合，代表一组，代表慈悲跟智慧的双运。然后这边还有藏传的杵。好，师父，你那个不够拿，我帮你拿一下。我有准备这个法器哦，要慎重一下。我有这个都带来了。不是啊，这个不行，让别人碰。不可以拿哦、为什么？为什么？修法的法器都是自己修法人在用。哦，这样子。不假他人手之手。哦，所以可是我有戴手套，也是不行吗？不行。哦，这样子，好，不好意思，师父，对不起。那大家要注意一下，这个是修法的，我们要慎重哦。好，不好意思，那师父请继续。好，这个是我们藏传的五孤杵，它是合起来的它是一般的唐密的是分开的上面是没有连接起来的，代表愤怒尊。对，是看上面就知道了。对，看上面就知道了。有合起来跟没有合起来的。对，这是属于藏传的法器，合起来的。好。藏传的法器灵跟杵，刚才讲的他们是属于一组的，叫做佛、佛父，这叫佛母。然后呢，上半身代表佛的身像灵的话，上半身代表佛的身，下面这个灵啊代表佛的语，然后里面有那个舌头像诵经的意思。所以摇铃的时候就是这个灵杵在加持诵经这个意思。然后灵杵一般如果把它合起来，这样又代表一尊佛，叫毗卢遮那佛。一般有的上师会加持众生的话，因为拿这个这样加起来的灵杵合起来放在头上加持就是毗卢遮那佛的表法阿弥陀佛。一般他们会拿那个手鼓，手鼓代表北方那个不空成就如来的化身我这边就没有因为平常没有在摇所以师父你的意思是说，修法就是要一个铃跟一个杵，还有一个鼓，还有一个鼓，三样。对，这三样是最常用的。有没有说只有一个金刚杵而已？金刚杵比较不会，他们都会是灵杵还有鼓一起的。好，对，好。然后现在再继续介绍这个是水晶的，不同材质的，这是水晶的五孤杵，对，是五孤杵这是专门修金刚萨埵用的一般金刚萨埵会修法的时候叫你握在手上，然后持咒加持这个法器，以后拿这个法器代表本尊去加持众生这个是修金刚萨埵。好。那师父，你有没有想说，这阵时期就是会拿不同种类的来修呢？一般都一个时间，看平常把这个法都修完之后，这个时间如果有像现在肺炎萨斯我们都会专门修千手观音嘛，就看当时有什么状况，我们就修那个法来回向给众生。好，那一般的话都是重复修行每年都是这样。每个法都是一直每天咒语都是一些看你定量去持它的咒，不能间断这样。对，这个是刚才遗漏掉的，这是慧基金刚杵，还有孤杵小型的。为什么呢？一般的比较适合佩戴外面在外场的时候，你去比较远比较远方的地方去修行的时候比较好拿，比较轻放的时候，轻放在包包里面的。
啊，它属于象牙材质的，主要是携带方便。对，携带方便。那一般我们可以取得的就是这个。对，用这个啊，有很多人把这个金刚杵小只的佩戴在身上，也可以保护自己。因为金刚角吹破一些磨难嘛，啊，一个这个意思哈。是是是。那师傅，你有没有这么多只金刚杵？有没有自己比较偏好的？比较偏好了，其实没有，都是一起修，就一起好。对对对。那师傅今天为我们介绍的金刚杵，那在这里先告一个段落。还有更多的神奇宝贝，期待吗？那我们下回见。阿弥陀佛，阿弥陀佛。护身功德殊胜行，无边胜福皆回向，普愿成溺诸众生，速往无量光佛刹，十方三世一切佛，一切菩萨摩诃萨，摩诃般若波罗蜜。生命，始终生命。